你有没有素质？你看到我是不是应该给你妈让个座？我是有妈，你没妈你也不能搁这里乱叫妈呀。我坐车就是占多个位置，我坐什么车我都喜欢躺着。殡仪车那也能躺着呀，大妈。你都多少岁了还来搭地铁，我儿子早就买车了。我也给我妈买了辆车，我就怕她搭地铁碰到些没素质的，还没位置坐。那我是不是比你大？啥玩意比我大呀？肿瘤比我大是吗？我要是像你这么年轻的时候，我指定比你强。那你比我多混这么多年，连个车都没混上，那你也没多强呀。你知道我是谁不？在这个地，谁都得给我让座。你真强，你这么厉害，你咋不让司机给你让个座呢？你这小兄弟怎么连尊重老人都不知道的呀？尊重老人，那也得先是个人才能是老人呀。大妈也是为了你好，大妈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米还多。那你不就是一条咸鱼，咸鱼还想翻身吗？年轻人做人不要斤斤计较，吃亏是福，这话你没听过是吗？那大妈，我祝你福如东海呀。